我一直想跟周杰伦合影，我都爱了你20年了，你还不跟我合个影？周杰伦在娱乐圈的人气有多高？陈奕迅偷偷买票去参加周杰伦的演唱会，结果被逮个正着。还唱起他写给奕迅的歌，真的是太宠粉了。刘涛得知偶像跟自己住在同一个酒店，简直是高兴得合不拢嘴。我一直想跟周杰伦合影，因为听说他住在我们同一层酒店。我都爱了你20年了，你还不跟我合个影？20年的小迷妹，看来涛姐也是铁粉了呀。敢大胆评价刘德华的杨坤，却在说到周杰伦的时候秒怂了。刚才有人问我说，坤哥，你认为这个周杰伦的新歌怎么样？从你的专业角度上说，那个我就不能说了，因为我说不好也不是，说好也不是，所以我就不评价了。惹谁都不敢惹周董，惹不起，惹不起。而华晨宇在周杰伦给他颁奖的时候，话都说不利索了，有点抖，因为这个荣誉是我从小爱到大的。我心里面最优质的音乐人给我颁的这个荣誉，我好紧张，我都不敢看他，甚至感觉大气都不敢喘，像在做梦一样。王俊凯与周杰伦的合照，在路上都要向别人炫耀。师傅，你看，师傅，你看，这是谁？哎，你看旁边那个是谁？这一刻恐怕他都忘了自己也是一位明星了吧。林更新为了参加周董的演唱会，一大早就跨省去上海参加演唱会。杰伦哥那边的工作人员，他有一个服装品牌嘛，他邀请我问我，哎，有没有时间来杰伦哥那个秀？我说当然有。其实那天我就在上海，我一早开车从苏州开到上海，紧赶慢赶，然后倒腾了一下，赶紧去见我的偶像。这次有个帅哥来看我，歌星有没有一首歌你最想点的？我点一首歌，视线破日，怎么样？还能给偶像点歌演唱，还有比这更幸福的吗？